今天晚上就住在这儿了，雪山脚下，大家能看见吧？咱们停车的后方就是雪山，外边真的太冷了，毕竟在雪山脚下，是吧？这会儿天还没完全黑，但是今天我们一天都没有吃饭，已经饿晕了，所以我们回到车里第一件事做饭。在我们3个共同协作下，当当当当。今天这个出饭速度是有史以来最快的，就是洗菜的洗菜，切菜的切菜，炒菜的炒菜，蒸米饭的蒸米饭，然后又同时进行，所以今天的出餐速度是最快的，就这3个菜，然后吃米饭。今天的西红柿炒鸡蛋出的沙好多呀，拌米饭吃，米饭也好了，赶紧吃饭。今天米饭蒸的多，明天吃蛋炒饭吧，好吧？这个抽屉灯里边放的咱的一些小餐具，用起来方便一点。看一下，最近蒸米饭都是用这个电压力锅的。你吃多少？盛一碗、半碗？我盛半碗就行。好的，是不是很饿了都？对呀，前胸贴后背的。赶紧的。今天这顿饭吃的无比的香啊，20分钟。干完了，光盘行动。然后现在就剩了一些米饭，明天炒米饭吃就好了。洗完碗了，然后我来给咱铺床，因为那个床上睡2个人，然后晚上呢要把这个坎座降下去拼一个床。摇，每天都是这样摇下去，早上再摇上来。把它降到最低就可以了，3两下就铺好了。其实一个人睡在这儿还是蛮舒服的，比较宽。这会儿没有开暖气，车里都没有很凉，等晚上冷了再开吧。咱们的厨台收拾 OK， 现在呢去卫生间洗漱就可以躺下了。天亮了，昨天晚上我们差点出问题了，因为最近温度比较冷。一直以来我们晚上都开的柴暖睡觉，然后就在昨天半夜的时候吧，我闺蜜她先醒的，是因为她在就是在睡觉当中可能感受到很难闻，就是有一股燃油的味道，很刺鼻，然后就头晕想吐这种感受嘛。她先醒了，然后叫醒了我们，我们赶紧起来，第一时间把柴暖关了，然后就把门和窗户都打开通风。半夜呢，其实还外边也很安静，很害怕嘛，但是没办法，就先通了一会儿风，然后里边味道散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就把门窗关了。现在就是只留了这个卫生间的，因为我们留这个床周围的话，就是太刺眼了嘛，就留了卫生间的门，然后卫生间的窗户也开着呢，就这样，后来就这样熬到了天亮。起床后洗漱完。一收拾，早饭也做好了。昨晚剩的米饭刚刚炒了，一大碗的炒米饭，然后拌个黄瓜，一吃就可以出发了。收拾好了，门一锁，咱们就出发了。这里是一个感觉废弃的停车场吧，因为你看杂草长得也挺旺盛，好像也没有人收拾。然后那边垃圾也挺多的，昨天晚上在这儿露营的没有，就咱们一辆。出发吧，但是环境还不错，你看后边，对吧？环境还不错，走了。咱们停车的这里呢，就在甘孜格萨尔王城旁边有停车场啊。大家自驾游过来的话，找不着地方，那就停过来吧。现在咱要出甘孜县城了。甘孜这边环境还是挺好的，风景也不错。昨天过来的时候，周边能看到的雪山还蛮多的。前方急转弯，请慢一点，注意对向来车。我的天哪，这下的是啥呀？打在玻璃上这么一大块儿，冰雹吗？应该也不能够是雪，是冰雹，是冰雹。这
这声音打到车上，好心疼啊！我的天哪，猝不及防。这边太阳高高挂，冰雹说下就下。哇塞！不会把车子砸个坑吧？冰雹就下了那一会儿，几分钟过来之后，路面都是干的。我还想，如果持续下的话，就完蛋了。咱们现在是位于中国熊猫大道上，今天咱们的路程还是比较安静的。怎么说呢？就这条路上过往车辆相对也少一些。然后这条道呢叫做中国熊猫大道，其实就是在一些路段的山两侧啊，山里边有着这个国宝大熊猫栖息地，也是大熊猫的重要活动地带吧，所以取名这样子。都说317、318此生必驾，也有人说这个中国熊猫大道也是此生必驾的。大家觉得这个景色咋样呀？运气不咋好啊，又一次错过了雅拉雪山的日照金山，因为这会儿已经天快黑了。咱们行程继续往前，这个还要翻一下折多山，但是咱这个方向过去的话，基本上就靠近折多山山顶了，然后翻下去就到康定。天哪，大家看看这个能见度，不是不聚焦啊，是外边能见度就是这样子。我现在打开了雾灯，也打开了双闪，因为双闪的话，咱们后边挂车的尾巴就会提示后边的车，然后雾灯的话，咱们前车。天哪，这个能见度，因为现在已经海拔在4200多，马上就到折多山山顶了。